好山好水、自然美景吸引到不少人，而当地也被称为是稻米之乡。而近期却有游客到访呢，破坏环境。可以看到有男子骑着脚踏车直接进到了稻田当中，直接碾过了农民的心血，而且还将斜立车骑进稻田当中。同行的朋友不但不制止，一群人还不断的嬉笑。这段影片被传到了关山镇长转发到脸书上，也说呢，轻易践踏别人的心血，关山不欢迎你们。也有当地农民不满表示呢，目前警方也已经受理联系上地主，并且受理报案了，接下来将会找出这群破坏稻田的游客，依法整顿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